另外呢，这个立委的儿子也惹上了大麻烦了，就是桃园警方在民宅里面查到的价值上亿元、一共200多株的大麻哦，同时逮捕了大概30几名的嫌犯，当中一个竟然赫然是民进党立委黄仁柱的二儿子，现在27岁，疑似跟帮派扯上边，那么成为警方眼中呢桃园中立一带相当头痛的一个人物。30多名嫌犯被警方带了出来，全都是天道盟正义会成员，经营职棒牵赌、暴力讨债，还在民宅内非法种植200多株大麻，一干人统统被捕，但其中一人来头可不小。27岁的黄崇伟，他是民进党立委黄仁柱的二儿子，从小被疼爱有加，辅仁大学宗教系没念完，转念开南夜间部。黄崇伟可是桃园中立带警方的头痛人物，外号吐司哥。传说他已经离家多年，和父母很少联络。所有媒体都是一起的，好不好？儿子和帮派沾上边，立委黄仁柱从服务处快闪，不做回应。但平面周刊报道，包括发生在去年4月的桃园凯悦 KTV 枪击案，以及今年初桃园警方警车被砸等案件，都疑似和黄崇伟有关联。这些帮派成员啊，侵入校园，吸收这些未成年学生，加入组织帮派里面啊，这个来从事职棒牵赌。不过黄崇伟有个立委老爸的背景，让警方在侦办上很有压力。这次警方经过一年跟监，破获非法种植大麻案件，也一并逮捕黄崇伟，究竟有没有涉案，警方已经展开调查。追审黄主华、简正峰、刘小琪，桃园采访报道。